大竹地区位于桃园和机场之间的交通要冲，在航空城计划当中更是扮演着入口的位置。为了改善进出机场的交通，市府新建工程处将原来的大竹桥以及邻近的桃十九号道路进行拓宽工程，从原本的两线道拓宽成为四线道。今天也举办通车典礼，未来当地的交通渴望更加便利。揭幕，航空城大桥正式启用。拉下布条，市长郑文灿在航空城大桥上亲自主持桃十九号道路拓宽工程的通车典礼。旧有的大竹桥只有双线道，但经过拓宽工程之后成为四线道，未来进出大竹地区将会更加便利。是一个高难度的挑战，那也是我们的这个经典之作。那把大竹路拓宽成四线道，同时新建航空城的跨的大桥。那把大竹的生活圈跟航空城特区连接在一起，那将可以大幅的疏解这个国道二号机场联络道的压力。航空城大桥跨过国道二号，为了避免对交通带来冲击，工程也采用特殊的顶升横移工法，先搭新桥，再拆旧桥，不但是国内首件，也荣获多项公共工程奖项，写下桃园的公共工程精彩的一页。那我想，这座桥梁加上道路的拓宽，我们还配合了电缆地下化、人行道的施作，那同时让这里变成示范道路。耗资5亿预算，经过1008个工作天，桃十九号道路的工程总算正式通车。从国道二号进入桃园的时候，不用特别留心也能看见桃园的新地标——航空城大桥。桃园新闻陈彦任、卢竹采访报道。